这场劫，替禀善子，怕是必死无疑啊！你是当真关心那放荡老牛？别以为做娘的不知你那点小心思，难保不是盼望我们都气死了，好与你哥哥在这山中逍遥快活。母亲冤枉！若不是心忧父王安危，我何苦找到上仙一起来这里央求？哼，狐狸精就是狐狸精。 我看你只想骗去芭蕉扇做个人情献给聂儿。我是父王的亲生骨肉，承蒙母亲不弃，才得以苟活至今。哥哥待我再好，又怎比得上双亲的天恩呢？扇子的事我已已决，当时多造的孽缘，如今不配自怜。 反倒是你，挑这个时候来是何缘由啊？师姐，这是你的家事，为界外人本不便智慧，但平儿找到我，说天命人已经到了火焰山。天命，天命，乖乖听老天命令。起个老不死，名字起得倒怪传神。 他的真实来历，你我皆知。届时，你的儿女也好，丈夫也罢，连上这罗刹宝地，都难逃灰飞烟灭。一颗身不由己的棋子来了又有何惧？我说老牛与孩儿，我那芭蕉扇，也不是吃素。他前脚得知身世，天命人后脚就到，两事同时发生，师姐。 不觉得诡异吗？身世，什么身世？你们在说谁？我听闻圣余几个遗物，都已落入天命人之手。师姐，事已至此，你还不明白吗？是谁让他回来的？那些东西，当真是修炼至宝？<笑>只怕我们一个个自作聪明。 到头来，反倒成了助他还魂的祭品。我不在意别人死活，我从来都只在意你一个人。不如我们两个一起走吧。当年在上面我如何待你，今后也会如何待你。师弟。 到了这种时候，竟只有你还挂念着我，我一下没了主意。来，坐上来，与我细说。母亲，不可信他，这厮面露奸相，定有轻薄之意。淫贼，我是白杀了请你救人，你敢？长辈们说话，轮不到一个庶女弄舌。 我与你母亲相识的时候，你那父王大约还套着牛梭子，不知在哪里犁地呢。淫贼，下界，母亲别信他。一边清静清静。嗯，这才好些。师姐，下界之后，小仙。 还从没离你这么近过，师弟。这些年，其实我也很怀念宫里的日子。这是何物？猪蹄呀，还能是什么？再不行，你要扑上来啃一口了。杀我也，岂杀我也？好个阿杂东西，竟敢化作师姐模样照我！哎，老朋友。 见什么外呢？
咱俩携手剿灭狐狸洞的日子，我老朱也想念得紧呐。狡猾东西，亏我一片诚心，竟着了你这恶心手段！扯什么蛋？这一路的阴兵鬼将，以为老朱看不出是谁的杰作？哟，神侄，你也到了，正好正好，与叔叔一起会会这坏了钢城的烂银剑舞。孽畜，这么多年了还是妖性难移，我这斗帅宫的无根水一旦落了地，看你还如何放肆。曾经我助你等西行，今日不妨再送一程。老朱休了你！阴阳之道，一向一辈；天地之道，一生一降。今日就拿你这毛贼，喂喂我的阴阳鱼儿。嗯，这家子真不知礼数，弄这么条小鱼儿，还不够请咱吃饭的。
身世之谜已揭，红孩儿是不会善罢甘休的。你眼里这地府天翻，不过是人家案板上一碗冷饭。这次溜了，老朱我才刚打了个盹儿，少少丹童这等猖狂，以前也是个清白出身，说起来都是大师兄造的孽，命不好就罢了，又爱上了不该爱的人。你从这边上去看看有无通路，我再去四处找寻找寻，老娘虽然跑了，难说宝贝还在山内。